这个自动入行跟不自动入行，上所有的配置都一样。对呀，我现在感觉这些东西，它所有的东西，是不是压泵的后面的补油泵供给的？白扯，还报。049也报这个码。焊，这些皮带都得换。咱一会儿拆的是它，是不是？对，昭和螺丝。这个螺丝是找一个这么长的就行吗？这好像是英制的吧？皮带全得换。我买的时候我就看了，皮带必须都换。进口的这个管儿，这个接头都是1吨的，顶上带刺儿。哦，这都裂了，这种都不香。这换了吗？坏了？没有，还那玩意儿。不限速。哎呀，不限了吗？这好了，不限速了，现在。速度回来了吗？那风机的驱动模块应该是坏了。江山这行走是没毛病，速度起来了。弟弟，行，来吧，都已经修好了模块，你看看怎么整的？不限速了，我看。现在不限速了。关键这打雨又报警了，以前是关的状态，我给你开开了，之后报警了，我再给你关的吧。然后你这 A0158 风机驱动模块也报警。还有模块不好使呗？对，但是这 A049这驱动模块那个修好了，你现在打雨这个有毛病，都给你看是线还是模块。完了没了，现在就这一个故障了。对。那带过来，看有没有码。这回应该不能200多个。这回你消掉多少？消掉挺多。这不还是这是码不耽误啊。这是啥配置？不用看，咱按照你车咱配一下。拉满，咱有这配置，咱得给它整上换，不差钱，就修。对，我就看这车到底怎个事儿。对，咱看看到底能花多少钱。那可真是那啥了。这回没有啥故障码了，就这几个了。这几个故障码是现在你车上缺电磁阀，缺报的，还有一些就是实际的故障。故障码就是这几个。这么几个了。这回少太多了。这就是按照这个，就是现在目前来说，就是存在这些，咱挨个去。然后咱按照这故障码，然后去挨个解决，咱再修。行。现在就是把压泵跟压马达拽来，然后维修一下。等会儿拍个照片，我记录一下，到时候好去，万一缺什么件好补。给你们看一下子啊，现在这个行走已经不像原来了，你看，昨天是不是很慢？但是现在好了。我现在还是没油门到底呢，现在是中油门，你看往后，行走已经修好了，然后现在已经解决了一个问题，再解决泵。再一点一点解决，这个线圈是丢了啊，行吗？还得这俩兄弟，速度现在是没问题了。找桶放油，咋个意思？弟弟修好了要走了啊？我撤了，没修，就是暂时就是行走模块修完了，然后解决了。现在就是让压师傅把那压泵和压马达卸来。然后保养一下子，然后给它发挥原初的巅峰状态。好嘞，剩下就是我凯迪老弟的事儿了。找桶放油，拜拜，兄弟们！感谢我小兄弟啊！走了，你慢点啊，小芳。走了哥啊，期待你下次再来啊！下次来就是吃饭喝酒了。对，车完事儿了。对，慢点啊！